大家好，我是黄教授，欢迎来到美国生活系列啊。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新泽西的花粉季过敏啊。今天会跟大家讲这个议题啊，是因为这个4月份是新泽西的这个过敏季节。那这个影片里面呢，我会夹杂不同天的影片跟照片啊，跟大家解说这个什么叫做花粉、树粉的问题。希望大家来新泽西的时候，尤其4月份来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这个花粉、树粉过敏的问题。那一天在学校这个露营的时候啊，刚好有飞机飞过去，所以声音有点嘈杂的。但是我觉得说，保持这样子的原来的这个影片啊，还蛮不错的。我们学校离那个纽约机场啊，这个直线距离就有10分钟，那开车大概15到20分钟，就看有没有塞车，所以常常会有飞机啊经过我们的校园上面，那难免啊就会录到的飞机的声音啊，就有点嘈杂啊，还希望大家啊见谅。这个美国树啊，很多都会开花，到了这个春天啊，到处都是树粉，树粉就是绿色的，有花粉，那花粉就要看花的颜色。你看这个树，这个花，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樱花，很漂亮。你可以看到建筑。那这都是我们的 STEM， 就是生物科技系。我们以前有个生物科技系在这边，那现在并入我们的这个学院里面，漂亮。你可以看这个车子啊，上面有绿色的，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绿色的车顶上，那就是树粉。这个什么叫树粉？你看这个玻璃上啊，都是一层绿色的，很严重。这个4月初到4月20几号这段树都会开花，然后开花就会掉出这个树粉，还有花粉。树粉会过敏，你看这个车窗。有绿色的，那就是树粉。大概我们新泽西啊，4月份是花粉季啊，很多人来美国，大概几年之后，就会有这个叫做花粉症。花粉症就是说，这个树粉啊、花粉啊、草籽啊、草粉，在空气中这个弥布，就是充满了这种树粉、花粉。结果就很容易堵塞这个上呼吸道啊、鼻孔啊、眼睛啊，就会一直流泪、打喷嚏啊，有时候很不舒服，症状很像感冒啊，就是没有发烧，但是就是一直很不舒服。记得4月份你在外面走路可能需要戴口罩。我朋友们很多人对这个树粉、花粉过敏的，这个4月份很痛苦。那我以前也有，后来听那个偏方啊，就是你吃 local 的 honey 啊，就是这个地方的花，这个蜂蜜，就会减轻症状，看起来是有效，就是我目前的症状少很多的。这个在马路旁边录音啊。这个常常车子会过去啊，杂讯很多啊，所以我现在还是恢复到用照片啊，跟大家解说一下啊。这条就是我们学校门口的那个 Morris Avenue 啊，非常大的一条马路。那你可以看到旁边啊，这个花都开了，这个树不知道是桃树还是什么，这个很多桃花啦，各种花都会开，很漂亮。那这是刚刚那一个啊，这个 STEM Building 旁边的那个树啊，这样比较安静，比较好解释。这个通常啊，4月份天气热，花粉都是，那我们就很期待它下雨。下雨以后，这个空气就会好很多。那如果说没有下雨啊，像我们车道啊，全部都是绿色的。那这个是啊，我们学校旁边的 Luxury Apartment， 那旁边也是种了一排啊，类似像樱花。这个4月份啊，很多花都会开，所以我也搞不清楚这是什么花啊，桃花、樱花什么不同的花啊，颜色都很接近啊，有的是这种比较偏紫色的，比较偏粉红色的这样子。那我就在这边跟大家啊分享到这里。
那我做个总结一下，这个新泽西常见花粉季节在春季3月到5月份，主要以4月份最为严重。但是夏天跟秋天也有过敏源像那些草或是花有不同的花在不同时间会开嘛。那在3月、4月份5月份，主要是因为这个树粉来源各种树几乎都会开花在新泽西你看到的树，除了常青树之外，几乎所有的树都会开花，而且大部分都是在4月份天气突然热的时候，一口气就放出来。那这个树粉有的是绿色的，那有些这个花粉会是白色，不同颜色这个空气中浓度都很高。那主要的这个树来源是橡树枫树、白桦树、柏树。那它们的特点就是集中在这个4月份这个是通常一年最严重的过敏季节之一。那常见的症状就是会打喷嚏鼻塞、流鼻水、眼睛会痒。那这些花粉通常会堵住你的泪管有时候眼睛会红会流泪喉咙会痒、会咳嗽但是不会发烧，但是人会觉得疲倦因为免疫反应。那通常你刚来新泽西前几年不会有症状尤其你是从亚洲过来的，因为亚洲没有这个问题。那有些州也会有这个问题，所以你搬来也有可能会马上发生。但是像我们刚来美国前几年是没有症状，通常可能要大概4-5年之后，这个症状就会很明显。那这个缓解的方法这个吃药，很多人是会吃那个克伦坦或是这个抗组织胺药，那就是所谓的过敏药，那这会降低你的抵抗力所以我尽量都不吃这种药，或是可以喷鼻子的药那种类固醇或是什么样这个减轻症状。最好的方法是你一回家就马上洗脸洗头，因为这个空气中的这些花粉、树粉都会粘在你身上，最好就马上去洗澡，全身洗一洗。在花粉高峰的时候早上或是风大天减少户外活动，因为这个风大就会容易把树粉到处吹。那同时家里要用空气净氢器过滤这些树粉、花粉。那我个人的偏方是吃地方这个 local 的蜂蜜1年你这个蜂蜜不能在一般的超市买，你要去特殊像那种果树园通常果树他们这个农场他们会有自己的这个蜂蜜，他们自己养的蜜蜂养的蜂蜜，这个会比较有效果。因为你买的这个在超市买的有可能是从国外进口的，那就不是当地的品种，所以通常我们都会讲说要买当地的。那你去哪里买当地的，你就去果园那种摘苹果啦、摘桃子这种果园，通常旁边会有卖他们自己做的这些蜂蜜，那个效果可能会比较好。那我会继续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美国的一些生活状况、学校状况，还有这个社会状况。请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才会收到新的通知哦。谢谢。